世界性各国冬军，逐当拢非常期待的世界冬军空中大会暨网络大会，20号在玉泉国小举行第二次冬军联团活动。来自国小、国中，阁有社区冬军的冬军同伴，总共有380多人做伙参加，体验着网络国际交流的乐趣和经验，嘛来开展着国际视野。第二次冬军联团参加世界冬军空中大会暨网络大会，由幼师冬军团团长黄宏明担任大会执行官，领导380多位学童发挥冬军精神，用欢呼和歌声展开活动主播。第二次现任冬军会理事长、第二次长明辉亲自到场，和日本爱媛县的冬军会，佮有马来西亚新民中学的冬军师生交流。现场用简单隆重的方式来进行开幕，接下来由各级冬军，亲像是电铃、幼女冬军佮有新机。分别进行配合大会主题相关的消息传递游戏、新和教学和实作，更有全世界各国冬军同步的空中视讯交流活动，对将丰富多元、精彩闹着滚滚。早期是在1958年开始的一个世界童军空中大会，那时候还用的无线电，一直到1996年网际网络开始兴起以后，一直到现在，我们看到这一进步的非常快速，所以世界的交流越快，但是也越多元，却是越复杂。我们更需要用这样来培育孩子有更好的能力，他们去面对对未来的挑战。所以呢，我想我们童军的一个扎根，这是一个重要教育的一环。我们也因此跟许多国家啊、许多学校一起来做合作，一起做更好的交流。我想这才是我们要办理我们很重要的啊，真的教育扎根重要的力量。我特别要感谢童军伙伴，嘉义市的童军伙伴真的非常的好。我们也欢迎所有的家长，真的有机会带着孩子一定要走出来，面对多元的社会里面，当我们暂时就把手机先放下，陪伴孩子，然后带他们走出户外，跟孩子有更多的沟通，更多的交流。而童军是我们可以重要学习培养你更好技能、更好的社群的一个活动最好的机会。我们欢迎大家有机会参与童军，参与女童军，让孩子的世界更宽。冬军和兴义冬军分别安排无线电小学堂、摩斯电码对位参观，透过活动增加相关技能，伫咧无线电通讯、网际网络通讯的解说和线顶实物交流，更是非常特别、新奇又个趣味，获得冬军的喜爱。伫用心规划幼女冬军分站活动，每一关拢非常精彩，是结合着智性和游戏上好的教学活动，嘛，让小朋友拢非常期待未来会当逐当举办，交到更卡侪。外国朋友。最新新闻，张定松、王昭璇、江义奇、蔡宏报道。这也代表着台湾迄阵非常艰苦、物资匮乏的时代，但是一碗鸡肉饭带来满满的幸福、满满的饱足。那这一碗鸡肉饭已经成为是我们庶民的美食，但是这样的美食带给大家已经成为嘉义的特色。所以嘉义火鸡肉饭、嘉义鸡肉饭可以说是在世界闻名的。那今天借由特展，我们把这个故事也运用了许多的科技，运用了许多每一个人的心得，大家一起来分享。我想你的心中是不是也有一碗不一样的给瓦羹？